大家好，我是胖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希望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别忘了订阅和关注我。我今天主要是想分享一种具有美国南方特色的食物。这种食物用的是玉米饼做的，在美国的南方，只有在节日的时候才做这种食物。我不是大厨师，我只是家庭主妇，分享我家的做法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就开始吧。把洗好的芹菜切成长条，然后给它切成小块。切好的芹菜放到锅里面给它炒熟。把洋葱切成小块，切好的洋葱也放在锅里面给它炒熟。把烤好的玉米饼给它捏碎。这里我就不介绍烤玉米饼的方法了，大家可以搜索网上。你买玉米面的时候，袋子上面也有介绍如何烤玉米饼。然后把捏碎的玉米饼放到一个大烤盘里。下面开始加入佐料，有鼠尾草、蒜粉、洋葱粉、黑胡椒面。把炒好的洋葱、芹菜，还有煮熟的鸡蛋全部加到里面。放上佐料。然后给它搅拌均匀。芹菜、洋葱、鸡蛋都不要加完，等一会做酱汁的时候需要一些。然后倒入鸡汤。加入鸡汤的时候不要一次加入太多的鸡汤。我这里是放了1小罐的鸡汤。然后再给它搅拌均匀，再加入鸡汤，鸡汤要一点一点的加入。然后用手把调拌好的这些材料你给它捏一捏，如果能捏成团了就行了，不要太湿，也不能太干。然后你可以加入一些盐，根据自己的口味。这些材料都是熟的，你可以吃一点试试，再决定需不需要加盐。搅拌均匀的这些材料，压结实一些。然后放到烤箱里面烤，我这里是350华氏度。放2勺面粉在锅里面给它炒黄。然后把炒好的芹菜还有洋葱放到锅里面，再加入炒好的面粉，给它搅拌均匀。
再加入鸡汤。先不要加入太多的鸡汤，把它搅拌均匀，然后再继续加鸡汤，再继续搅拌。再加入煮好的鸡蛋，加入佐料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盐。如果你喜欢酱汁厚一点的话，可以用面粉和水混合好以后加入在里面。这个是火腿肉，我用罐头装的菠萝还有樱桃，在烤箱里面给它烤，然后把汤汁浇在上面。这个是煮好的西兰花，这个是火鸡胸脯肉，这个是蔓越莓果酱。这些就是我家感恩节吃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了这里。有喜欢我的朋友，别忘了订阅和关注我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。